你好，欢迎收看5月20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花莲县考古博物馆在今天举行的枝雅干文化特展的开幕仪式，展出了30件的考古件作品。文化局长吴敬仪表示，丰田玉在70年代的加工厂产业相当蓬勃发展，文化局明年也会展出丰田玉加工产业的文化，让民众可以再度看到丰田玉的风华再现。枝雅干是3000年前台湾玉石文化的代表部落，这次的展示主要是部落、官方、学术三方面经过10多年的沟通合作之后达成共识，并促进了这次的合作关系，达到教育的目的。那在场我们的温馆长是10几年前开始枝雅干的遗址被发掘之后开始做部落沟通的承办人，当年他每天晚上挨家挨户的去找地主，然后就嘣，门关起来不理他。然后走到今天，在部落族人的努力，在两个协会，在许多万荣的代表，还有村长，还有公婆，大家一起的努力，大家慢慢的能够去了解这些文化过去的遗产，然后找到现在可以使用运用的方法。也就是说呢，2、3年前的玉，在今天的枝雅干而言，枝雅干部落会觉得这是我们传统留下来的，我能够找到去运用它的方法，那这是我们今年特别的努力，希望要完成的。所以考古馆跟枝雅干部落阿改玩生活及协会们，现在在遗址的现场有推出考古学员，让想要理解跟了解考古文化的朋友，可以在遗址的现场做视觉的工作，然后结合部落的导览、部落的一些文化的体验跟风味餐，然后这样子来合作。就是公部门跟当地的部落其实产生很大的冲突哦，因为公部门他要去保护遗址嘛，保护遗址就会限制一些土地的利用。可是，在当地的族人觉得说，你限制我们土地的利用，简直是掐死我们的经济活动这样子。所以说在这样的情况底下，就产生非常大的冲突。然后这个展览呢，其实是在讲述的就是这些冲突。然后后来经过的三方的协商。这些三方的这沟通协商是公部门，还有学术单位，还有就是部落的团体和代表，这三方那如何透过共同的那个协商讨论，那然后去走到如何去共同管理活化这一个遗址的过程。考古学是利用过去人类生活所留下的各种遗物，研究古代的文化与社会的状态，分析研究对象虽然是文物，但是目的则是解释人类群体生活的重要性。花莲县议会副议长徐雪玉以及县议员林平仰均表示，考古文化对于在地的产业发展结合，能够再一次带动当地的旅游经济发展。这个在地的这个玉啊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名哦。然后我也希望说，借由这样子，也希望我们吴局长能够把我们这个玉的这个工作坊呢，能够带入来哈。那个就是长辈他们早期的老师傅，他也希望说我们这个玉呢，能够把我们地方带动起来哈。在我们70年代的时候，我们寿丰乡啊，那也因为玉石这个产业啊哈，那曾经也非常的一个蓬勃来发展哈。那我们也希望文化局在规划之中，那也能够跟我们的部落，那以及地方的协会，还有学界的这个还有地方的业者啊，一起来探讨更多的一个方式啊，那如何能够带动我们地方的一个商机啊哈。枝雅干部落青年黄新慈也指出，对于文化局能够透过部落进行沟通，将在地的文化资产透过学术与官方的对话，让部落参与在地文化历史的探讨，能够提高居民对于自己文化的更深入了解与认同。跟我们的成功大学的老师他们有一个平台的会议，所谓的平台会，那个平台就是表示说在达嘎傣，就是那个遗址的山脉上面的平台会，关于这个平台的做一个会议讨论。
所以我们就是在这个平台会有很多的一些细节啊，很多的不管是考古体验也好，或是更多的未来的活动也好，我们都在这个平台上面有更好的沟通。从学术研究走到部落展示，穿越千年的时空，回到新石器时代晚期的滋养干文化，认识这座靠山的史前聚落，如何从玉石贸易到文化交流，进而思考到文化保存的重要意义。记者林杰，收风箱采访报道。